早安啊！今天是我们环泰国自驾的第10天，我们现在准备去711买一点东西，然后拿到海边去野餐。我们最喜欢711了，你看狂奔过去啊！我们买了好多，来到了大海边，这里是华欣的大海。华欣的海滩还是很细腻的，海水也干净。他买到了一个野餐垫，多少钱？住一次8块，30买一个，我们还要玩好多天呢。看，有炒饭、溏心蛋，还有毛豆和汉堡包，还有我刚刚买的鸡腿。哇，我的溏心蛋，咚咚咚！大袋柠檬茶。你拿手蘸一点点，尝一下。等一下。我这个吃的东西就是感觉斜的。现在我们开车往春蓬方向，那边有几个海岛可以跳岛，很少看到游客了，就喜欢这样。你们去的时候一个在那边，我还看我走错路了。你看这个牛的毛，像羊的毛一样。我们好像开到了一个小渔村，这里有螃蟹卖，看起来还是熟的。How much? OK, thank you. 他给了我一个蟹腿，还挺新鲜的嘞。这是250的，这是450的。我们去看一下旁边有没有其他卖螃蟹的。他们是拿这个渔网去海里面捞的螃蟹哦，还有虾，看到没有，宝贝？我们回去买那家的螃蟹吃。这个小亭子看起来不错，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吃。这里面煮的，今天早上的螃蟹吧，可能是。拿2个它刚刚煮起来的，哦，好烫。这个吧，好烫好烫，煮了。我知道他的意思是煮了的螃蟹8两就要算1斤，不知道为什么。OK， 430。大螃蟹还是熟的，我们86块钱买了4只大的，2只小的。螃蟹，你们有挖大了？有啊。你看这样还咬烂的。你要吃斜的。超长一根蟹钳。蟹肉棒来，来点酸辣酱。哦，太爽了。6只螃蟹，吃了这么多，旁边也有人在吃。哇，把肉包出来，你看他们包得快不快？我们就包不快。我们刚刚就坐在那个小亭子吃的，现在我们要开车继续往春蓬方向，希望明天可以约一个跳岛，逛吃，这样的生活太爽了。看到按脚的了，你看45猪。哎，这个海岸边为什么要按脚呢？这里也不是什么旅游胜地。海景脚。顺着海岸线一直开，看这边吃的好多哦，人家还没摆好摊呢。下车看一下，哇，那边好像山顶上可以上去。哎，但是算了，好热，这2天这里都30多度，太热了。还没摆好呢，你看好多都还没摆。酸辣，真的很好吃。看到这里有个水果市场，我们去买一点水果吃吧。这个好像云南的赶摆哦，咖喱，哦，烤脆皮猪肉，这个有点好吃。对，这个摇摇冰棍 ，How much? 5？我要白色。哇，1块钱1根。哇，我是拿15吗？
啊？我只拿了15。那15块钱吗？嗯。怎么还在这？15颗。Thank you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根，3块钱7根冰棍，谢谢。我尝一口绿色。妈妈，这边20。啊，20，那你钱都没带，你还20。看看，走 ，Thank you。帮我尝一点，我们走这里过，人家就分我们了。还好吃，那要一个吧？听不懂，算了，这边装一点吧。20，OK。他现做的，还挺好吃的，甜甜的，像画画一样。还可以用这个做其他样子。可以画成一个叮当猫哦，南瓜。卡坤卡。我要吃。好的，你还要吗？很好吃呀。我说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他一下拿给我。我们路过他没有想叫我们买，他真的是拿给我们吃，因为他给了我们，他就自己转身过去了。